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尔阿尔视频。这里我要介绍新的产品，这个 GYS Startronic 800就是用来 Jump Start。它本身不是电池，所以不用充电。它也不是 Power Bank， 它比 Power Bank 更加耐用，适合用在所有12伏 OLED 电箱的车。现在我们马上来看看为什么不用充电又可以 Jump Start。那么电是从哪里来？首先，我们把黑色加在电箱的茧，红色的加再加，然后按 On Button， 过后就会看到红色或黄色灯在闪，这个时候我们就要有耐心的等。等它 boost 到闪青色灯，然后下面这个青色灯亮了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去 start 车。现在汽车已经可以 start 到车了。